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在本教程中，我们将为您演示如何更换 ASUS GL703G 的屏幕。首先，确保您准备好所需的工具，十字螺丝刀、塑料撬棒和防静电手套。接下来，请按照以下步骤进行操作。断开电源，在更换屏幕前，请确保笔记本电脑完全断电，并拔掉电源适配器。拆卸后盖，使用十字螺丝刀卸下后盖的螺丝，轻轻撬开后盖，注意不要用力过猛，以免损坏内部组件。卸下屏幕连接线，找到连接屏幕的排线，轻轻拔掉。确保在此过程中不要对排线施加过大压力。拆卸旧屏幕，使用十字螺丝刀卸下固定屏幕的螺丝，将旧屏幕小心取下，避免损坏其他部件。安装新屏幕，将新屏幕放置到原来的位置，确保对齐，然后用螺丝固定。重新连接排线，将屏幕排线插回到主板上，确保连接稳固。安装后盖，将后盖对齐，轻轻按压回去，确保所有卡扣都到位，然后重新安装螺丝。测试，在完成所有步骤后，启动电脑测试新屏幕是否正常工作。如果屏幕无法正常显示，请检查连接是否牢固。如果您在更换过程中遇到任何问题，我们提供免费的诊断服务，您可以随时联系我们的客服。在维修前，我们还会提供详细的报价，确保您了解所有费用。我们的上门取件服务也随时为您提供便利，确保您无忧享受服务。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